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杀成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诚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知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强独步，达者同牛夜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冒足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肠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。利物应机终不吝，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切一切了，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花精进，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实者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义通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闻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惨堂堂，假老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由静坐也生家，去疾安居时潇洒。绝疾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布施生天福，有如养剑射虚空。视力尽见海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岂能解此如意珠？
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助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额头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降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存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禅藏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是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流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一法双忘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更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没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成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余不觉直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徐经纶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顿绝须行，
多年往作风尘客。浅显要翻译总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。只知泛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泛云沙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径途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莫将管剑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临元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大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金刚来护法，智慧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，再空三空，四空五空。
6够7够8够9够10够手。爱乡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国瑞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正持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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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